我们先把昨天的这几课先读一遍啊，然后把它棍子给我，就跟爸爸一起读，然后读一遍好吗？好。秋秋天，天，天天气气凉凉了，了，树叶黄了，树叶黄了，一片片叶子从树上落下来。一片片叶子从树上落下来。天空那么蓝，天空那么蓝，那么高，那么高。一群大雁往南飞，一群大雁往南飞。一会儿排成个人字，一会儿排成个人字，一会儿排成个一字。一会儿排成个一字。啊，秋天来了。啊，秋天来了。然后小小的船，预备起，小小的船，小小的船，弯弯的月儿，小小的船，弯弯的月儿，小小的船，小小的船儿两头尖。小小的船儿两头尖，我在小小的船里坐，我在小小的船里坐。只看见闪闪的星星，蓝蓝的天。只看见闪闪的星星，蓝蓝的天。我们再读一遍吧，一起读好不好？嗯，预备起，小小小小的的船，船，弯弯弯弯的的月月儿，儿，小小小小的的船，船。小小小小的的船船儿儿两两头头尖，尖，我我在在小小小小的的船船里里坐，坐，只只看看见见闪闪闪闪的的星星星，星，蓝蓝蓝蓝的的天。天。好，下一个，那就还是读两遍吧，先跟着我读一遍。江南，江南，江南可采莲。江南可采莲，莲叶何田田，莲叶何田田，鱼戏莲叶间，鱼戏莲叶间，鱼戏莲叶东，鱼戏莲叶东。鱼戏莲叶西，鱼戏莲叶西，鱼戏莲叶南。鱼戏莲叶南，鱼戏莲叶北。鱼戏莲叶北，好的，然后我们一起读第二遍，预备起。江江南，南，江江南南可可采采莲，莲，莲莲叶叶何何田田田。田，鱼鱼戏戏莲莲叶叶间，间，鱼鱼戏戏莲莲叶叶东，东。鱼戏莲叶西，鱼鱼戏戏莲叶莲叶南，南，鱼鱼戏戏莲莲叶叶北。北。好，下一个，这个是昨天没有读过的，我们来开始吧。先跟着爸爸读一遍啊。四季，四季，草芽尖尖。草芽尖尖，他对小鸟说他对小鸟说，：“我是春天，我是春天，荷叶圆圆。荷叶圆圆。”他对青蛙说他对青蛙说，：“我是夏天，我是夏天，谷穗弯弯。谷穗弯弯。”他鞠着躬说。他鞠着躬说我是秋天，：“我是秋天，雪人大肚子一挺，雪人大肚子挺。他顽皮地”说他顽皮地说：“我就是冬天。：“我走冬天。”好，第二遍我们一起来读吧。预备起，四四季。季，
草芽尖尖，它对小鸟说：“我是春天。”荷叶圆圆，它对青蛙说：“我是夏天。”谷穗弯弯，它鞠着躬说：“我是秋天。”雪人大肚子一挺，他顽皮地说：“我就是冬天。”嗯，好，又到了新的一个话，对，这个还是先跟着读一遍，然后大家一起读一遍。第一遍，画，远看山有色，远看山有色，静听水无声，静听水无声，春去花还在，春去花还在，人来鸟不惊，人来鸟不惊，惊，对，静听是前鼻，静听。来，我们一起来读一遍吧，预备起。画，远看山有色，静听水无声，春去花还在，人来鸟不惊。好，下一遍。第一遍是那个，跟着一起读啊。来，大小多少？大小多少？一个大，一个小。一个大，一个小。一头黄牛，一只猫。一头黄牛，一只猫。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群鸭子，一只鸟，一群鸭子，一只鸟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个苹果，一颗枣，一个苹果，一颗枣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堆杏子，一个桃，一堆杏子，一个桃。好，我们来读第二遍，我们一起读，预备起。大小多少？一个大，一个小。一头黄牛，一只猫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群鸭子，一只鸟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个苹果，一颗枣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堆杏子，一个桃。来读下一篇吧。第一遍，小书包，小书包，我的小书包，我的小书包，宝贝真不少，宝贝真不少，课本作业本，课本作业本，铅笔转笔刀，铅笔转笔刀，上课静悄悄，上课静悄悄，下课不乱跑，下课不乱跑，天天起得早，天天起得早，陪我去学校，好的，第二遍我们一起读，预备起。小书包，
我的小书包，宝贝真不少，课本、作业本、铅笔、转笔刀，上课静悄悄，下课不乱跑，天天起得早，陪我去学校。再读一个日月明吧。对，好，第一遍，日月明，跟着读，日月明，田立南，日月明，田立南，小大尖，小土尘，小大尖，小土尘，二人从，三人众，二人从，三人众，双木林，三木森，双木林，三木森，一人不成众，一人不成众，独木不成林，独木不成林，众人一条心，众人一条心，心心，黄土变成金，黄土变成金。好，一起来读第二遍，预备起。日月明，日月明，田立南，小大尖，小土尘，二人从，三人众，双木林，三木森，一人不成众，独木不成林，众人一条心，黄土变成金。好，我们来读一点诗哈。我找一找后面。那就读前两首。好，这首是《赋得古原草送别》。离离原上草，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一岁一枯荣，野火烧不尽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春风吹又生，生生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读一遍吧，预备起。离离原上草，离离，那就再跟读一遍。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好，然后再读第二首，这首你会读的。春晓，春眠不觉晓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，花落知多少。我们一起来读吧，第二遍，预备起。春晓，春晓，一起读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，